你脸长镜子上了是不是？还能拔下来不？你告诉我，我认识所有韩国人女生，没有一个不化妆的，整的这中国这帮一个个小骚娘们还学你们，还感觉自己挺美呢。我说你贱，你还扭上了。你看你这身打扮嘛，就跟小姐似的，你还不知道怎么回事呢？你看你这散德呀，是不是也养上汗了啊？这社会全让你们一个个骚逼养汉的给整乱套了，什么玩意儿？我都不，我跟你说，你天天打扮的这都不是人样，你看你脸上让你画的都跟唱京剧似的，你到底是想让谁看的啊？你想让谁引起谁注意呢？我真想扔个雷把你炸京巴布韦去，我让你明白明白你到底有多白。你还给我美呢，你美就美吧，还自我陶醉呢。你还总感觉大家伙都挺欣赏你，你怎么跟韩国人似的呢？啊，自己就自己迷呗。你还感觉我们中国人都喜欢你们？说实话，你们的确挺有实力，真的。中国这帮小孩 QQ 资料都国家都改成韩国了，都给我改回来，赶紧给我改回来！一个个能争点气不？啊，都赶紧给我上韩国蒸馒头去吧！韩国现在正缺这方面人才呢。第七，误导中国青少年。中国有一帮小孩啊，都妈该往脸上呱呱俩大嘴巴使劲扇惯的，你看你让你妈惯的那样，上个学还接接送送的，你一个个大活人都回不了家，是不是啊？还得车接车送的，学校门口让你堵的，你看看，稍微长大了，你要打爹骂娘的，该打死你都活该，你自己孩子你都不会教，现在人家韩国人正教你们孩子，按说你们当父母的都该跪下谢谢人家韩国人。现在韩国的音乐、舞蹈、电影、电视、综艺节目都是中国青少年的挚爱，都听不懂人家韩国人说的是啥，这帮傻小子还跟你们在那笑呢，你说你们韩国多大魅力吗？啊，一个13岁小孩连40个音标都不会，他都能唱好几首韩国歌，你说你这么聪明个人干啥不行？你最后说你不去韩国不行了。最坑人的就是韩国的网络游戏 AU 劲舞团，这什么玩意儿？这是人玩的游戏吧？啊，你看看你们这研究这游戏吧，让中国小孩玩的咔咔啪咔咔啪，还得人跳呢，头发都跳这么高了。你说你们韩国怎么这么坑人呢？啊，你看你把我们中国人坑的就跟干传销似的，明明上当了你又嬉皮笑脸跑人家那上课去了，弄得现在中国人以用韩国化妆品、穿韩国服装、吃韩国料理、开韩国汽车、用韩国电器为荣了，败兴不？说你呢，你败兴不败兴？你身为一个中国人还在这看韩国电视剧呢，中国的小孩子们呢，你都赶紧醒醒吧，韩国说的是哪有那么好啊，你还能不能争点气了？还你看你们一个还给我抓了莫奈他徒弟了，也自称印象派的，我跟你说印象中的东西跟现实有太大的差距，你知道不知道？你那想象，你那都是你的想象力，假象假想，知道不知道？你心里那些都是抽象的东西，不真，你知道不知道？虚的假的。韩国电影里边的街道跟现实中完全两样，韩国哪有那么多帅哥美女啊？你喜欢人家韩国人，你以为韩国人都挺待见你是不是？人家都不正眼看你，就打个比方，就好比你一厢情愿的爱一个人，人家都不知道你叫啥，最后你还跟250似的露个傻劲，还给人家生活添乱的，你说你招人烦不招人烦啊？我要这么说你能明白你在韩国人心中有多讨厌了吗？啊，小凡，是非不分的中国青少年是中国未来最大的危害，本身就没有自控能力，再加上什么都不懂，我告诉你，你再什么不懂，你最起码懂的你是中国人吧？啊，你的价值观就是为了韩国打得抱不平啊，上来说我了是不是？你个韩国人养的，你让人家韩国人卖狗似的，你还帮人家数钱呢，你不够数不够数啊？你看到没？你看一个个资料都写在韩国了，怎么这么没脸呢？我最后我声明一下，我并不是想挑起中韩邻国的矛盾，是中国国内媒体对韩国过分的吹捧和韩国媒体对中国极端歪曲事实形成了太大明显的反差，让我感觉到中国的悲哀，中国的媒体也是韩国的儿子，怕他爹，啥都不敢播，啥都不敢说，还要你们电视台干什么玩意儿使呢？就天天让你们播广告呢，啥正事没有，什么情况了还在那演韩国电视剧呢？我敢说只要是一个正常的中国人都看不下去。我刚刚说的也有一些偏激，大家不要误会，我说的是一部分韩国人，并不是所有的韩国人。
说的是那些一部分心术不正的韩国人，有反华情绪的韩国人，哪儿都一样，哪儿都有好人，哪儿都有坏人，只是有个别的一俩人，一部分人让一个区域的人乃至一个国家的人跟他受影响。就好比你说我们中国，中国人素质低，对，中国就是有一部分人素质低，就是没脸没皮的，你打死他他就是那样的。但是中国也有好人呢，也有天皇巨星，也有奥运冠军，也有小偷，也有杀人的、放火的、得艾滋病的、要饭的，全世界哪个国家不都一样？优胜劣汰，全世界都在进步，韩国也一样，也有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韩国人，请你们不要老笑话和侮辱我们中国人了。国家的发展需要一个过程，一个脱变的过程，你等着吧，你们会后悔的。还有，无论你是中国人、日本人、韩国人、美国人，你啥也不知道，就天天幸灾乐祸的老笑话人，你最丢人了，真的。